入住去一家工厂，凌晨发生大火，其中二楼的外籍移工宿舍里头住着11人，但只有5人逃出来，6人失联。之后在火势扑灭后，消防单位在火场内寻获6具失联者的遗骸，目前将由检方相验后来确认死者的身份。芦竹区大有街一家生产汽车隔热纸相关产业的工厂，在凌晨2点多的时候发生了火警，火势非常迅速蔓延开来。从工厂外的监视器画面可以看到，有人在第一时间逃离火场，还有不断有火星掉落下来。消防局在刚刚在11点30分左右，配合这个警察局的监视小组，还有我们火灾调查科的相关人员。大概在火场的宿舍二楼的部分，那找到这个疑似这个罹难者的一个残骸。那由于现场火势猛烈了，所以这个罹难者的残骸都烧成灰烬，难以辨识。但初步可以认定那应该是这个不幸罹难的六名外劳。火警发生时，原物料仓库二楼宿舍住着12名越南籍的移工，其中1人上班没有在现场，另外有5人获救送医，6人失联。经过持续的灌救扑灭火势，火场调查监视人员到内新查，在11点半左右找到6具罹难者的遗骸。对此，市长郑文灿表情严肃地说，公安检查会再度加强，避免骇事再度发生。基本上我们对于这个公安检查是蛮彻底的。那这家工厂是合法，但是它的这个仓库跟部分做员工宿舍是不合法的。那过去它是属于老旧违建，那这个没有民众检举，所以这个违建没有查报记录。那我想未来我们对工厂的这个使用的设施会加强查查。消防局表示，由于火势猛烈，起火点又在楼梯口附近，导致外劳在火灾发生后无法在第一时间顺利逃生，而6具遗骸都被烧成灰烬，难以辨识。目前研判是6名失联的越南籍移工，后续将由检方相验后确认身份。6名罹难者遗体被送出火场时，不少移工朋友掩面痛哭，场面令人鼻酸。桃秀东飞桃园采访报道。